開國大典。三大戰役之後，國共內戰大局已定。1949年初，中共開始籌組新政府。1949年9月，中共喺北平召開中國人民政治協商會議，會議決定成立中華人民共和國，以北平為首都，改稱北京，採用5星紅旗為中國國旗，以義勇軍進行曲作為代國歌。同時，會議亦都推選毛澤東為中央人民政府主席。1949年10月1日，中央人民政府舉行第一次全體會議，國家領導人宣布就職，其中毛澤東兼任軍事委員會主席，周恩來出任政務院總理兼外交部長，朱德出任解放軍總司令。同日，政府喺天安門廣場舉行開國大典，毛澤東喺天安門城樓上宣布中華人民共和國正式成立。